我搁冰柜找着了，我打开看了，全是腿，把我们又吓一跳，全是腿，这有多少人呢？别人的冰柜放火腿，他的冰柜放人腿，你要问有多少腿，只能说全是腿。时间2012年9月23日，地点内蒙呼和浩特。当天下午，警方接到报警电话，报案人唐刚说自己的哥哥蒲涛从21号出去以后就再也联系不上了。然而就在23号当日，蒲涛的妻子收到一条来自老公的短信，短信的内容让蒲涛的家人本来悬着的心彻底悬了起来，因为短信的内容是让他3天内准备200万。据了解，蒲涛是四川南充人，这几年在呼和浩特当包工头，还是有一定的经济实力。看来犯罪嫌疑人对蒲涛还是比较了解。现在时间就是生命，侦查员立即成立专案组，对这起绑架勒索案展开侦查。为了保证人质的安全，在蒲涛的妻子与绑匪周旋的同时，侦查员立即对蒲涛的社会关系展开了调查。通过调查发现，蒲涛在21日失踪前见的最后一个人叫杨一兵。据杨一兵回忆，自己当天接到蒲涛的电话，说有一笔盖蔬菜大棚的生意要跟他谈。于是中午他在一家饭店和蒲涛见了面。和蒲涛同行的还有一个高高瘦瘦的男子，这名男子开了一辆黑色本田车。午饭过后，3人一起去到施工现场看了一圈，然后这名男子开车把杨一兵送回了市区。在第二天，也就是22号，蒲涛就给妻子打电话说要4万块钱，但是没说要钱去干什么，这谁受得了？当他妻子给蒲涛回电话的时候，蒲涛却一直不接电话了。在23日上午，蒲涛的另外一个朋友也接到了蒲涛借钱的电话，说是过来见面拿现金。然而就在这个朋友提着一口袋钱出来的时候，却找不到蒲涛的身影，蒲涛的手机也关机了。几个小时后，蒲涛的妻子接到短信，让他迅速汇4万块钱过去。这一次他妻子很快就去银行给蒲涛汇了钱，但是他把钱汇过去不久，自己便收到了那条让他准备200万的短信。此时他才觉察到出大事了，于是才让表弟唐刚赶紧报了警。通过这些线索，侦查员推断嫌疑人很有可能会率先取走刚刚汇过去的4万块钱，随即便对蒲涛的银行账户进行了监管。果然，在当天晚上9点20分左右，一名头戴假发的男子用蒲涛的银行卡分4次取出了2万块。很显然，这个嫌疑人相当有嫌疑。几个小时以后，也就是9月24日凌晨，嫌疑人换了一家银行，把蒲涛卡里剩下的钱取了出来。而且这一次嫌疑人草率了，一个不小心露出了自己的嘴脸。那么如何凭借一张照片找到此人呢？通过对蒲涛的家人走访后，并没有人认识此人。突然，另一组侦查员查到了杨一兵提到的那辆黑色本田车。由于监控画质比较感人，看不清车内的具体人员，侦查员通过车牌号查询了车辆信息，车主名叫季伯昌。据季伯昌反映，车子确实是他的，不过他把车借给了生意伙伴在用，这个人名叫朴国昌。当侦查员把银行卡取钱的照片拿给季伯昌看的时候，他一眼便认出此人便是朴国昌。9月26日，侦查员通过布控，在当地一家购物中心把朴国昌抓捕归案。到案后的朴国昌对蒲涛失踪一事拒不承认。既然这货的嘴这么硬，侦查员也只有含泪施展了大计以恢复述。在铁证面前，朴国昌菊花一紧，承认了自己绑架蒲涛的犯罪事实。根据朴国昌交代，在9月21日下午，他们3人看完大棚项目后，就把杨一兵送回了市区。之后，朴国昌继续给蒲涛推荐这个大棚项目，但是蒲涛并不接招，反而一直跟朴国昌炫耀自己有20多个坤友，而且自己还很有钱。眼看蒲涛对自己的项目不感兴趣，但是这货有钱，于是朴国昌就心生一计，当时就威胁他一下，你知道吗？就吓唬他，真吓哎，我就说你妈的，你那个碰不该碰的女人了。当时不知道咋就冒出这么个想法，他当时就这样，哎，就抖了。朴国昌也没想到，居然把蒲涛给吓住了。既然这样的话，朴国昌就开始趁热打铁，让蒲涛拿钱出来把这事摆平，还拿走了蒲涛的手机并关了机。蒲涛因为胆子小又是外地人，也同意用钱来解决。我当时好像是跟他说的是20万30万，然后他就开始往下降，哎，20万行吧？我说行。完了再走走，待会儿了还15万行？我说行。两人商谈价格就谈了一路。后来蒲涛说，因为手里没有这么多现金，需要2天时间筹钱。朴国昌担心蒲涛跑路，于是偷偷在他水里放了安眠药。在接下来2天的时间里，只要蒲涛一醒就让他搞钱，搞完钱就又让他睡去。到23号中午的时候，由于连续大量服用安眠药的蒲涛已经快要不省人事了，于是朴国昌在加油站买了1桶汽油，又买了一把洛阳铲，
把车开到一处天然的山沟处，在未经当事人同意的情况下把葡萄火化了。在朴国昌的指认下，侦查员找到了葡萄的残骸。案件到了这里，本应该直接安排花生米的戏份，然而在随后的调查里，侦查员还挖掘出了朴国昌背后的惊天秘密。在调查朴国昌取走葡萄卡里4万元的资金去向时，发现他把这笔钱全部拿给了自己坤友交房租去了。但是在之前的走访中，侦查员了解到的朴国昌那可是一位十足的大老板，动不动谈的都是上百万的业务，出手也是相当阔绰。难道真的会为了区4万块钱搞出人命？后来经过侦查员的深入了解，才揭开了朴国昌的真实面目。这个朴国昌表面风光，实际上是一个分闭不正的装逼犯。强大的虚荣心支撑起他那比城墙还厚的脸，装有钱人装久了，不仅能骗到别人，甚至连自己也被自己精湛的演技骗得无法自拔。他自己说他自己很有钱，说他是搞煤矿的，说他是开铜矿的，特别有钱。就算自己已经身陷囹圄，他依旧是一副百万富豪的架势。是你跟他去看车去了，你好好看了100多万的车，那你不想想你有这个实力能买100多万的车？那肯定有啊。你有100多万？那要是没有，我去看那个。当侦查员在收集朴国昌物证的时候，据其妹妹透露，朴国昌还有一个冰柜寄存在朋友那里。当侦查员在去往寄存点的时候，他的妹妹再次打来电话，跟我们打电话说，我哥冰柜找着了，我打开看了，全是腿，把我们一个吓了一跳，全是腿，这有多少人呢？当侦查员赶到现场后，发现冰柜里是一具裸体女尸，并且用床单包裹着。据查，死者名叫思琴，是一名小演员，和朴国昌住在同一栋楼的同一层。法医尸检后查出，残留在思琴体内的男性窦江和朴国昌完全匹配。朴国昌随即交代了作案经过。在案发当晚，下楼买烟的朴国昌正好碰见下班回家的思琴，看到对方长相哇塞，身材更是哇塞，于是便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当思琴开门进屋的一瞬间，朴国昌便冲了进去。随后，朴国昌又强迫思琴喝下了放有安眠药的水，然后对思琴做出了长达2分钟的侵害。期间，由于思琴反抗激烈，便遭到了朴国昌的残忍杀害。当天深夜，朴国昌用床单包裹住思琴的尸体，然后放在了自家的冰柜里，并且还给冰柜上了锁。由于一时找不到更好的处理方法，他便把装有尸体的冰柜寄存在朋友的修理店。事情到这里还没有完，侦查员在朴国昌的家里发现一个笔记本电脑，而电脑里面储存着一位年轻女性的裸体照片。据朴国昌供述，这些照片是他在2010年入室抢劫一名女孩时拍下的，而这名女孩也是跟他住在同一栋楼。当天晚上，他仅用一张卡片便打开了女孩的房门，随后一个箭步上去控制住女孩，还是同样的手法，同样的配方。朴国昌对这名女孩实施了长达2分钟的侵害后，为了防止女孩报警，他便对女孩拍下了数十张裸照，临走时还拿走了女孩钱包的1000多元现金。这个歹人的罪恶被一层层剥开，最终他凭借自己的胆大包天，成功吃上了一颗油炸花生米。